刚刚路过这个木板这里的时候，发现这个木板下面有动静，把这个木板给它翻开看一下，哇，这么多这个螃蟹啊！这螃蟹太多了吧？这个都在这个树根旁边，这个红树林边上，这个烂木板下面居然躲藏了这么多螃蟹，来给它抓起来，抓起来之后给它放到那个桶里面去。这里2只了，看到没有？抓个2、3只够吃就行了，多了也没什么用。这个头还挺大个的，再抓1只吧，2只也不够。这只大的给它抓起来，哇，这只得有1斤多吧？看这里面都还有这么多。